你出来好吗？哟，这啥呀？我操，这谁开了个奔驰过来了？我这什么玩意儿啊？我感谢才子。写才子啊，给我送来的奔驰，我操他妈第一次见这玩意儿啊！感谢才子啊，写才子送来奔驰，这样你出来我们沟通一下好不好？你出来咱们沟通一下，感觉气息还在这一片儿。至尊盒子啊，对，至尊盒子赚了赚了，开出来60是吧？这个60是吧？欢迎们，战榜是60。我的妈，赚30！谢才子兄啊，感谢才子兄。魔盒奖励改了，对，现在好多新的礼物。你这样，咱们沟通一下，好不好？哎，他也不愿意沟通，啥意思啊，兄弟们？我感觉他气息还在这里，兄弟们，这个我们不用去弄了，不用去惹的。这个感觉应该还可以，兄弟们。如果说他愿意沟通的话，可以跟他沟通啊。你出来，我们是带着诚意来的，行不行？来，你现个身好吗？他害怕啥呢，兄？我怎么感觉他害怕我呢？应该在我后面，这是我身后啊，看到没有？这是整个这周围，来，你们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，家人们？他说：“你害怕我干啥呀？”他怕我干啥呀？我的妈呀！我没干你啊！你这样，你出来，咱们沟通一下。欢迎11297啊！哎，你带东西了没有？哦，这个，有点尴尬啊，有点尴尬，不好意思啊。我说在我附近，他怎么不出来，兄弟们？跟女孩子不能这样的说话啊！跟女孩子不能这样说，那咋说话？哥，小美女，小美女，小姐姐，这个能力不强啊，这个能力不强。小美女，小美女啊，大富防不住，小货还是可以的。这种类型的还是行，你说他妈的修行高的，是吧？那一种干不住啊，小美女，那肯定可以啊！欢迎们，这防不了这东西，咱们可完犊子了。小美女，小姐姐，大哥，我这收起来了，他还在这里呢。感谢我木一哥，看看桥，这不是桥吗？美女，你刚才是不是害怕呀？不要怕啊，不要怕。我们不伤害你，好吗？我们不伤害你，可以沟通的，可以沟通的。还木一个，不是小兰那个，我们不伤害你的。你好，你多大了？你是女孩子吗？你是21？哎，咋问呢？哎，应该咋问呢，大哥？我他妈忘了咋问呢？咋问呢？16到30岁点头，30到50摇头，30到100摇头，16。哎，他点了头。那要不然先拿你，欢迎们。
你这样，我现在去找他，你看着行不行？他是什么颜色的呀？跟你一样吗？我就问。哦，不一样，摇头。黑的、白的、红的，如果是我喊我现在重新喊呀，如果是哪一个，你就点个头，好吧？白的、红的、黑的、绿的，他点黑的。他的头发是跟你是白头发还是黑头发？如果是哪一个，你都点了白头发、黑头，就是我，哎，我这该怎么说呀？操他个的，我这怎么笨笨？我这是两个颜色啊！我一会儿我就是我喊对了，你就点个头啊。黑头发、白头发，那就大老黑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以为多强呢，你也能被大老黑欺负？大老黑有害过人吗？欢迎们，我们就是除魔卫道的，我们就是除魔卫道，就是好的。一会儿我可以帮你，你知道吧？你想去投胎，我们也可以帮你，是不是？马上也到清明了啊，你要下去报个名也是可以。你要想去投胎就投胎，你要是不想投胎吧，我给你装主也行。你是愿意投胎呢，你还是愿意待在这儿？如果愿意投胎，你就点头；愿意留在这儿，你就摇头。欢迎们，他说他是点了头是吧？点了头是能干啥？你来给我指指，你给我指指他在哪？你或者你过一个感应好不好？这边。哦，他是在水里边的吗？是，如果水里边的点头，不是水里边的摇头。哦，不是水里边的。哦，摇头不是水。这里有日本鬼吗？有，那小日子他不敢出来呀，大哥。欢迎们，那这边有日本鬼的也正常，大哥。原先的时候都是战场吗？你忘了公园那边最早之前都是战场吗？欢迎们，多不多啊？还挺多的，我操。那他不敢来呀，大哥，他来了他妈咱就指定干呢。欢迎九万，欢迎们，妈的干啊！操了个你，他来。现在有没有日本鬼出来的？就在这旁边的有没有啊？欢迎们，你怕不怕日本鬼？不怕。怕你不能怕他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国家之仇恨，你知道吗？你怕他干啥呀？我跟你说，你就做鬼你也得掐着他，行不行？你能不能做到？你不管说他怎么样子啊，你在这点头我们就不帮你了，我们指定不帮你。你日本鬼你怕啥呀？你就是这咱中国的，你不，你咱中国的大女士，咱女士老不是嘛，女士老爷们他。对，女人能顶半边天，你知道吧？男人顶这边天，女人顶这边天。现在咱们祖国之强大了，你知道吗？有小鬼子，你们要团结起来，咱们一致地位，好不好？你叫啥呢？你挖啥呢？妈了个巴子，滚！还挖一声，大哥，这妈不知道哪又挖了乌鸦子，操他妈又来个乌鸦，他又挖了一声。你再给我叫我操你妈，扒了个皮给你扒了。哟，他怎么走了？哎呦我操，
好他妈老黑，坏着来了，欢迎们，我这还没跟他聊好呢，大哥，我这看到黑的了是吧？拿东西，这个老黑子我还是能防得住的，大哥，只要我不虎的话还是能干得了的。先灭一个让他见了见，他说指着他刚才说的那边，大哥，这往这边去，这边我就对一般骂了他最容易啊，鬼他妈就扔到那一骂了他受不了啊，兄弟们，死老黑啊，又操了妈逼，什么这我这不别的多呀，大哥，什么坏的老黑子啊，坏的啊，我跟你说坏老黑啊，你妈了个巴子，你给我出来，你他妈你不跟他妈干日本鬼子，你干他妈咱中国鬼子，你干他妈中国这个女人啊，你他妈也是真牛逼啊，你说人家才多大呀，你就这么欺负人家，人家他妈嘎他妈才29岁，芳龄才29，你他妈欺负他啊啊，来了，在这边，我操他妈，我怀疑他妈他应该有东西吧。感谢四刀哥，谢四刀哥送来的黑鸟之帽，感谢四刀哥灭，大哥不用想啊，大哥咱指定给他灭啊，想都不用想，只要他干赖啊，操他妈，我也不依纳了，依纳他的妈他应该挺浓了啊，包袱摇烂啊，包袱摇烂，好，指定大哥你放心，咱指定包袱摇烂啊，指定给他干了，行不行？坏起来吗？我指定给他搂了就完事了，坏力啊，有感觉了，操，卡了吗？现在还卡吗？家人们，这为什么人都说卡？赶紧治愈东胜，现在还卡吗？啊？不卡，那有的人说卡啊，不卡是吧？我操你妈！你们操我！你妈长死你，整个这里边干嘛，把死给你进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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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干嘛死给你进吧，你不破整不了他，还整不了他，这个我跟你说能干啊，这个肯定能干，卡着索命阿飘来了，操你妈，我刚才我都不想弄那的，是不是？欢迎困难屋的雪，可以叫小烂了，这样咱们问问小烂行不行，兄弟们，咱们叫小烂打他还是没问题的，兄弟们，我晕了晕了，我得想说个普通话啊，想说种普通话好不好？小兰妹妹你出来，你看我威武不威武，小兰妹妹啊，我厉害吗？这回你相信我了吧，小兰妹妹，弄他，好的大哥，看看敲上，瞧上小蓝妹妹没出来呀，家人们啊，小蓝妹妹她他妈她还是黑吧，我这感觉到她了，小蓝妹妹是不是还有呢，小蓝妹妹，哟我的妈，我以为他妈又是老黑子呢，快进来呗，小蓝妹妹，是不是还有东西啊？如果有东西的话，你就给我弄个响声。哎，是不是还有啊？还有，你妈有多少啊？我这刚才我忘了问了有多少个呀？他他妈他还是害怕呀？现在这个有没有那个老黑子强？如果有他强的话，你就给我们一个提示，好不好？有没有他强？啊？如果说有他强的话，你就扔个东西在我们面前，好不好？扔，哎呦我的！
这个哦，这个他妈比他还强呢，兄弟们，比这个还强呢，强我估计也强不了。妈了个巴的，谁比他强啊？就刚才那个小黑的比这个强，啊，不是这个比谁上降魔杵吧？来吧，换小人物啊，欢迎们，我大圣期了，我大圣期了，怎么干了就完事了？欢迎们，来搂的啊。欢迎们，问的，这在哪个方向？这是在桥这边。对，对，那有愿意沟通的行啊，大哥。那如果就是怕他这不没有沟通的，那就完犊子，大哥，你知道吧？你就像是咱也想找那种沟通的，哎呦，他这不出来，大哥，你说你这没办法啊。是不是？他不是，他有的他不一定是这边的呀。欢迎们，那去到外地的咋沟通啊？哎，普通话吧，他就待了那么久了。会几个什么语？要不我们成为一个全能主播啊，全能的，操的，各种语言咱都会呀、啊。老想弄的，好的大哥，好的弄的，毛哥，行，毛哥搂他啊。朋友们，小兰兰现在不出来啊，兄弟们不出来，他现在不出来，那肯定还是忌惮这一个，这一个也不知道是什么样啊。我知道，感谢黑本熊啊，谢我黑本熊。欢迎南城啊，欢迎们，我操。你说川普园最好沟通，你说川普园最好沟通，什么川普园呢？感谢 K 哥。哎，但是他妈他没有啊，大哥，为什么现在一点气息也感觉不到啊？啊，小兰的气息也感觉不到了，跑了。刚才前面这边还有点他的气息啊。日他个仙人板板又卡了，又卡了。哎，为什么你们都老说卡呀？我这边一点，我这边上面显示网络特优啊。你说是转普通话，我大哥我不会呀，大哥，我不会呀。不卡。回三语，有个车下边是啥呀？我操，这下边都是血吗？欢迎兄弟们，你们看一下，兄弟们，看到了没有？没有感应到小兰在附近啊！刚才还有着这种感觉，兄弟们，现在怎么没有这种感觉了？又，快千里啊！他是四川最的。嘴巴突然安静啊，嘴巴突然不怕了，大哥，我感觉这个也不应该不会太强、啊，问题不大。操他妈，来啥咱就干啥，行不行，大哥？来什么我们就干什么。欢迎我碧蓝姐姐，欢迎咱碧蓝姐姐。要相信我，他不会这么干。我操，他不会他妈找小兰去了吧，大哥？他俩的气息都没有啊。都没有这个气息啊，小兰刚才还有气息呢，给我扔东西啊，突然之间感应不到了。这我感觉他妈不太对劲啊，兄弟们。镜头转得太快，啥也没看着，没事啊，大哥。想看啥都让你看啥，行不行，大哥？好不好？欢迎八三，欢迎新麦。对呀、啊，大家都支持一下，你们也都站站榜，在日榜上更新，咱大家也都站站榜啊，对吧？然后说小草也没有嘛，兄弟们，好歹这嘎达来的小草啥的也行啊。
细看细看，行，直接给他干。操你妈，你奶奶那个腿，给我出来。矮冬瓜，小矮冬瓜，我操你妈，妈了个巴子，我操你妈，你给我出来，我靠，那你妈的胆子给你挤了出来。感谢芳儿，谢芳儿，我天凉了啊。什么老太婆，等等，我操，变成烂了，我操，不是是一个还是不是一个，一直是红的，我没看，我前面我没看着，手红是解毒了，妈干的啊，兄弟们，你妈了个巴了，你的帮手，哟，这啥，你的帮手已经被我们给干了，应该是个死老太婆，管他是啥呢，兄弟们，我必须给他磕了。表情好凶，拿着呢，大哥，拿着呢，我在我手里呢，我他妈到刚才还没有反应过来呢，大哥，操他妈了个巴子，我昨儿这个手呢，我这戳的，操他妈，直接就戳的，兄弟们，戳的就完事了。哎，冬瓜出来受死，哎，出来受死，操你妈！小爱的我搞死你！小爱我操！没干着我，没干着我，大哥，快离近啊，快一迈！操他妈，死老太婆！男的现在不管他男的还是女的，兄弟们先给他干了再说，先给他干了再说，行不行？先给他干了再说。一米几，我这感觉不出来，大哥，换的就这么高，到我这，到我，估计到我脖子这儿，我比他高一个头，大哥，一瞅的就是个死老太婆，就是个死老太婆，不管是死老太婆，这玩意儿能伸缩吧？这玩意儿能伸缩，它可以变化，不是说能伸缩啊，朋友们，它可以变化，捅他鼻孔，大哥捅他鼻孔，行，大哥，他妈捅他鼻孔，他他妈就这么高。拿着东西，我这捅的，我捅了，16差不多，16差不多。快兄弟们，必须给他干，不像是一个，我感觉他妈被不管了，先给他干了再说，行不行，兄弟们？先给他干了再说。操他妈！妈的，我必须得给他下，他妈什么加持一下，我加持一下，我一下子我再给他干了，兄弟们，我不能再弄那了。我不是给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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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不出这叫绝。死老鬼，出来呀，矮冬瓜！哎，冬瓜，你出来呀！我操你妈了个嘚喝的，来呀！你不是牛逼吗？死老太婆，你管你是老太婆，你还是啥了？你出来呀！有本事你就给我来呀！你个怂鬼啊！你他妈你个怂货！你来，我看你有多牛逼啊！我从来没有感觉了，出来吃鸡冠！我操你！干嘛不是给你钱包包看到没有，干嘛不是给你钱包包，是给你钱包包，是给你钱包，干嘛不是给你钱包包，哇，打包幺六，打包幺六，找小兰，打包幺六，妈，等着我刚才加持一下，那还能留他两下啊，大哥。对付这种，我大哥，我咱们这不他妈再对付不了就完犊子了，大哥。你要对付这一种的话，咱哎呦我操了妈了个逼，我他妈这虚了，大哥。你大中，你说他妈光干了，大哥，你说光干他妈几千年修为的，操了个弟弟。
你那种他妈能干得过吗，大哥？你是不是？你那种咱也没能力啊，大哥。你现在是不是能的？干那种货的话，咱还是不行啊。那原先那厉害的，我操，那几百年的，二三百年的，他妈给我干成啥样了，大哥？腿他妈给我干断，操，人他妈死他妈昏迷他妈两天，在医院里面昏迷两天，操的，大家还知道不？我开着直播，大哥，我往那躺着啊，大哥，躺着我他妈躺了两天。嗯，那一次医院那个事情大家知道不知道？那是不是我直播我在那里躺在他妈地下，一直到手机没电，我第二天手机没有电。欢迎们，我这跟他们躺着，那小兰，你出来吧，小兰，我已经帮你了，现在你见识到我的能力了吧？我能力可以吧？灭了两个，你出来，我们可以帮你啊。你现个身。有他的气息啊！你在哪边出来？瞧这里，你出来，欢迎们，出来好不好？出来，我们可以帮你啊！欢喜了没？欢迎快乐王子，欢喜了没？哦，是的，现在知道我厉害不厉害？现在相信我了吧？啊、嗯，可以吧？我现在可以吧？他俩是不是他俩欺负过你？欢迎们，没毛病啊，这还挺关键的，我必须给他干起来啊，兄弟们，以后肯定啊，昏迷是啥时候？好久好找了，大哥，好找了。之前在国宝那个时候啊，国宝那个时候，欢迎们，那一天那是多少什么时候啊？具体哪一个天我忘了。欢迎老百姓兄弟，这样我们可以帮你啊，我们帮你。来当的，愿意帮的，你出来一点，小，你出来一点，来，出来一点，我们看不着你啊，对，出来一点，我在这边设个结界吧，行不行，哥，你过来吧，小兰，你赶紧过来啊，赶紧过来，我现在没说完呢，大哥，赶紧过来，我感觉他在这，你现个身啊，小兰，现个身，现在拿了钱，你赶紧去，好吧。赶紧去，这些都是帮助你的，帮助你的人啊，全部是帮助你的人。砍吧，大哥，现在砍吧。你赶紧走吧，赶紧走吧，照亮点。不知道，反正气场他妈是有点不对劲儿啊。我他妈出现了一条路，大哥，你看看，家人们，这天不可能啊，外边没有光的，光的话不是热，你看仔细看这天，是不是？看一下。是不是整个天，兄弟们，那下边不可能有光，有光的话那不会这样啊，是不是？感觉像前面有东西啊，大哥，有那种跟他们结界似的，有，是不是？我操！这他妈这天他妈变化着妈逼这种颜色，大哥，你看那边没有光照出来啊，没有光照出来的，我去，它会来回变化。完了，我他妈逼，我在走这边过，大哥。走那边，那边更狠啊，大哥，那边也狠。欢迎们，
上的灯塔这么亮了，灯塔不可能亮吧，它没有电的咋亮啊。刚才这东西亮了吗？不，这里面不可能有电呢。这边是有那边是有实体标的，我知道。上次你们还记得不记得，大哥？我不知道你们还记得不记得，有一次你们还记得吗？反正咱们直播间的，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那是啊。实体的，抽天空了。哎呀，怎么这么熟练？是老黑吗？打不过去了，光看到没有？打不过去了，聚光也打不过去了，看我这光线太，打不过去了，哥，光直接打不过去了，看到没有？看我。我可能已经弄到了，他们在观察我，他们在观察我，我不行，我这还得走这边过，大哥，我这他妈走前无狼后无虎，那边绕得很远啊。